4. 红岸计划2。这里再补充一下这3个人的关系与想法。红岸基地按照保密级别大概分为2批人，一批人是普通的技术人员，另一批人是知道红岸基地核心机密的人员。由于后者涉密水平较高，因此一旦进入基地很难再调离，而且基地生活比较艰苦，因此大部分人都不愿意涉足深层机密，而是希望早日调离。杨卫宁开始是力主将叶文洁调入基地的，希望借此保护他免受牢狱之苦，暂时保护他，以后再寻找机会把他调离。相反，地雷志成因为阶级立场问题，相当排斥叶文洁。开始时，叶文洁并不知道计划的具体内容。雷志成对他谎称红岸基地的目的是反卫星试验，即利用高功率的无线电波摧毁敌方的卫星。随后，叶文洁表现了极高的业务水平，雷志成决定利用叶文洁，霸占他的研究成果，自然希望叶文洁永远留在红岸基地。因此，到了1971年，也就是叶文洁在红岸基地工作2年后，雷志成告诉了他红岸的核心机密，让他成为高级涉密人员。但是杨卫宁此时却并不希望叶文洁涉入过深，这样他有可能终生留在红岸基地。因此，这个时候杨卫宁对叶文洁的态度并不好。后来雷志成对叶文洁挑明了红岸基地的真实目的，木已成舟，杨卫宁对叶文洁的态度又好了起来。而叶文洁对于红岸基地又是另外一种态度，因为当时的社会环境，作为科研工作者的他很难在外界得到稳定的工作环境，再加上已经家破人亡，无牵无挂，叶文洁也就索性留在基地，好歹有个好的研究环境。尽管知道雷志成实际上利用，他也甘心接受。